Kello 系列教学视频使用桨叶保护罩。紧凑小巧的 Kello 让您在家中也能探索飞行的惊喜。使用桨叶保护罩更能保障飞行安全。安装时，将桨叶保护罩底部的两处卡口对准电机底座外侧的两个凸起位置后推入，听到咔嗒一声即表示已安装到位。四个桨叶保护罩完全一致，安装时无需区分。若需拆卸桨叶保护罩，请扶住外侧卡扣向外推出，请勿强力外拉或弯折，以免损坏桨叶保护罩。有了 Tello 的桨叶保护罩，您能放心玩乐，自在飞行。感谢您的观看。